各位队友，24年秋季80公里，黄花塘6:18开狼，开狼啊！朋友们好，今天是个好天气，鸽子80公里巡放，刚才开笼是6:18，到咱这边至少要7:30的样子能见鸽子啊。7:30能见鸽子，我感觉速度都算是快的了。没有风哎，今天没有看到树叶在那里摇动。我们坐等鸽子啊，看看7点钟能回来。还像往常一样把水先给它撤掉，不能叫它来到家里面先喝水。鸽中也已经打开做了计时，朋友们一起等鸽子回来啊。7:23了，现在还没有看到鸽子啊，有点紧张了，感觉就要马上到来了啊。现在外面也没有鸽子加飞，今天还是蛮不错的，咱家鸽子一回来就能看到鸽子在天空中飞啊。还有一个就是咱看鸽舍里面哪一羽鸽子先到家啊。有鸽子来了啊，看一下几点了，7:27，看来了4羽啊，吹口哨。应该是咱家的鸽子，是的呢，还飞还飞，又来了2羽。这个换羽毛的这个他先来的，好，你算第一名第三名，6:18放的，7:27，现在是7:28，来了来了来了，就进来，好，来了，水壶放在这里，他们就早一点进来的，好，又来了，这次来的还挺整齐，误差了个几分钟。7:00，好，又来了，都来了，有可能是别人家的鸽子在加飞了。你说这个点你们放出来加什么飞呀？咱们倒点水，让我白激动一场。少倒一点水，让他们喝。又来一羽，对，来了就进来。还有一个，这个也是咱家的，从咱屋顶上飞过去的。
来了。好，进来了。现在有几个了啊？我来看一下。胡玉林也来了。刚才来九个，这个就十个、十一。红二线也到了，红二线是第十一个来的。进来吧，他这来到先打卡，再给他倒点水。又来一语，哦，瓦灰小白条吗？是的，不是，不是，不是瓦灰白条，这个是雨点白条。现在还没有看到那个小母鸽和那个瓦灰白条，哎，进来吧。又来了一语。7:34，又来了一个，这个是陆续的来的，不是一群来的。哦，梁雨，是梁雨呢。进来。这来了14无语了，还有个8、9雨在外面，在等。又来了一雨，第一次30公里迟来的这一雨到了，喝吧。这个黑鸽子凶灵，又来一个，这个应该是咱家的鸽子。这机遇应该都是吧，搞得有点乱啊。好，来了，进来吧。这个就是7:40到的了。7:39。这个精神状态不是很好。7:39到的，进来吧。都饿了，跑这边过来我干嘛？回去，不能在这里。回头再喂。又回来一鱼，还有6鱼在外面。先打卡是吧？先进来吧。飞了80分钟，80公里，进来吧。又来一个，哦，瓦灰白条来了。好，又来一个，
现在就是还有四个在外面了，四个。这个小母鸽是产蛋的那一个。现在是几点钟？看一下，7:54。进来吧。还有四个在外面，等到8点钟吧，8点钟给他们喂食。我给他们准备的是泡的食物，用水泡过的啤酒酵母。等一下吃，饿。嘿嘿嘿，刚才那个小母鸽也来了。就那个留种的小母鸽，哎，在这里。刚才它来，我没注意到它。已经8点钟了，我们不等它了。还有4羽鸽子没来，里面分别就有一个那个大体的，我说的那个很容易丢的那一羽。家里面的鸽子都饿了，吃吧。先少吃一点，回头再喂，多喂两趟。是泡过的啊，昨天晚上泡的，泡了一夜。24羽鸽子都来了啊！就有一羽鸽子来的迟，就这一羽，455，455是这个鸽舍里面最大的一羽鸽子啊，它来的最迟这一次。其实80公里，我认为它会第一个先来，因为它体型大，认为它的爆发力强，结果它最后一个来，很让我失望啊！它来到家喝没喝水我都不知道。这里面的水很浅啊，就是不让他们一次性喝太多水。现在给他们吃食物，都是9点多来的，455是10:07到的。你看他饿了啊，别的鸽子都已经喂了好几趟了，吃吧，少吃多餐。我这个都是泡过的饲料。有的鸽子你没吃习惯这种饲料，它不吃的，知道吧？吃吧，这样它吸收也会好一点。好了，朋友们，今天80公里驯放很完美啊，圆满结束，我们下期再见。